尝尝好。相信我。好球！不到最后，绝不轻言放弃。相信我。传得好。篮板球是我的。为我召唤胜利的男子吧！岂止大辱！怎么样？你不是说我只能拿五分吗？好球！不必再放水了！传球，传球啊！什么？你不走着瞧！传得太好了！这球打得真好！传得太好了，我是天才。放水了，岂止大辱啊！我早就等不及了，放心交给我。就传我这里，放心。